大家好，我是狙击手。这个夏季马上就要到了，又到了小杂鱼比较活跃的季节了。很多钓友啊对这种杂鱼闹窝非常的头疼。那么我今天呢就给大家分享一个我常用的钓法，也是经过了多年的实战，试钓过各种不同的水域，感觉适用性呢比较强，所以咱们今天呢来分享给大家。希望大家看完这个套路之后啊，能够多提意见。咱们一块儿把这个套路去完善。这个钓法呢所用的饵料，大家需要准备一点商品饵，还有就是这个摇三摇。那咱们先说这个商品饵的用法啊。商品饵在这儿它的主要作用呢是前期我用它来诱鱼，而不是通过它来钓。其实，在野钓中啊，很多钓友也都发现了，如果说针对这种小个体的鱼类啊，这种饵料永远是诱鱼速度最快的。9米类的窝料，它更多的作用呢是，针对于后期的留鱼。所以我们前期用商品饵的主要目的呢，就是借助它的状态和味型，尽快的去把鱼诱到窝点。所以说我们在前期的时候啊，要保证一定的抽竿频率。如果说大家之前没有用过这个钓法呢，建议就是1分钟2竿左右，然后抽5到10分钟。大家抽这饵呀，不要去担心，把小杂鱼聚过来，因为只有小杂鱼进了窝之后啊，鲫鱼它才会紧跟着过来。如果说小杂鱼都不来，那么鲫鱼来的速度肯定也不会快。当咱们前期抽完饵料，把鱼诱入窝点之后呢，咱们就用这个摇三摇来垂钓。它对于小杂鱼，没有多大的诱惑力。但是这里呢需要注意2点。第一点呢，就是咱们，刚开始用它呀，尽量的钓的灵敏度稍微高一点。它这个味型啊比较淡，有可能鲫鱼啊它吃口并不是特别的猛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大家用的钩子呀尽量的小一点，因为这个占上米之后呢，这个会比较大。如果钩子用的比较大的话，它入口性会比较差，所以呢钩子尽量比正常的小上1号。那咱们现在呢先观察一下这个摇三摇入水之后的状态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入水之后呢就有颗粒状的散落。好，刚才呢大家看到了这个摇三摇入水之后的状态，它会有一个持续的脱落。这也是我不建议大家用麦粒儿去必打鱼的一个原因。因为这个摇三摇跟麦粒儿相比呢，它有一个非常大的优点，就是它自身的脱落呀，能够把窝点里的这些鱼，很好的留在窝点之内。这里呢还有一点需要注意，就是如果说咱们用这个摇三摇做钓中口逐渐的变少，大家需要再去及时的抽这个饵料去诱鱼，但是呢一次性不要抽太多，2到3竿就可以。好，那个套路基本上就是这样的。如果大家对这个套路啊比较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在你们当地呢去试钓一下。如果发现什么问题呢，也欢迎大家跟我及时的交流和沟通。那么我现在呢，因为在这边隔离，如果等我能出去的时候啊，我也会尽快的做几期这个摇三摇实战的视频，到时候分享给大家。那么这一期呢，咱们就先到这儿了，大家再见了啊。